家里有小孩子的一定要学会做这个卤肉饭，做法特别的简单，好吃到连汤都不剩。锅里不用放油，直接把五花肉煸出油脂，放2个八角，然后煸炒出香味后放到砂锅里。重点来了，泡好的香菇，煮好的母鸡蛋，葱，几片姜，干辣椒，生抽、老抽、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蚝油，最后把泡香菇的水也放进去，盖上盖炖30分钟。你看是不是很简单？时间一到，香喷喷的卤肉饭就做好了，软烂入味，肥而不腻。学会的赶紧收藏做起来吧，非常感谢。抖音。